我建议如果你对 MySQL 有兴趣的话，其实它的结构很简单，资料库、资料表、栏位嘛，就这样子。啊，比较多问题是，像同学资料表建立的时候，可能有一些地方设定错误了，那你可以自己再去修改，你可以点击进去，再去做一些修改。那修改的话，你可以针对结构哦。不过它有个缺点，就是说它很容易卡在某个画面，一直不会动，所以这怎么办呢？有时候干脆你有时候呢，把它就是直接干脆这个资料表干脆表把它删掉重建还比较快，有时候容易卡住啊。删除很简单，选资料库里面的资料表，但你未来你不止一个啦，你可能问题一二三四五六七很多个，那你要删掉其中一个，你就把它打勾按删除就可以。那删除之前，如果你担心里面资料漏失，你可以汇出，汇出成它有资源很多种格式啦，啊，最常用的是像 CSV 啊，或者什么 XML 啦、JSON 都有啦。其实当然你可以汇入，未来你可以汇出啦，其实很多种方式哈。那因为现在资料量越来越大，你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把它删掉啊，可以怎么样？可以再做新增，所以一样嘛，点击这个资料库就可以建立你要的资料表。然后呢，这个时候你再输入5，按执行，一样怎么样？把你要的放进去。不过它这个还蛮方便，是说它会把你那个栏位名称刚刚做的记录下来。那我发现同学这个地方 OK， 可是有些同学忘了改这里，就直接给它按执储存了，对不对哈？就刚刚同学好像是这样，所以那个姓名里面变零 ，OK。好像千奇百怪了，其实我是没遇过了，我是猜啦，可能我想应该，因为有的时候改了前面啦，然后忘了后面，尤其是你们上班白天已经很辛苦，回来来这边上课有时候真的只有听一半了，吸收能力只剩一半而已，因为那个容易衰退OK， 那这边的话呢，记得啊，标准体重呢，刚刚我讲的，你可以用 double，OK， 有小数点的话呢，你用 double， 啊，如果是整数用 int， 反正就这两个。啊，其他的顶多是日期，好，那你说数值有这么多啦 ，OK， 跟各位讲啦，反正你就记两个就好了，其他暂时先不用理它，没关系，因为 INT 以上的是比 INT 大概最大是21亿啦，21亿啊，如果不够的话，你再用 Big INT 啦，不过应该21亿如果不够的话，除非你是在做什么那个宇宙的换宇是分析宇宙的天文还是什么吧，不然的话一般就够了。那 double 的话是有小数点的，小数点的部分。那如果 double 那个数字已经超大了啦，好像60几亿还是多少，我忘了，反正一个很大的数字了。它只是差别有小数点跟没小数点。啊，如果说 double 还不够，你可以用 real， 那个可能又大到啊，如果像这个 virtual 不够的话，有没有？那你也可以用 test， 啊，它只是说长度的差异而已。啊，其他就是还有什么所谓的 date 是放那个日期 ，OK 哈，那日期部分呢等等啊，当然就是这些，所以我们这边可以改 double， 这个后面给它最多20个字，这个长度指的是说我放的是文字，然后呢可以放最多20个字，但是呢如果你这个假如说放的是超过，它会出现错误所以这个长度宁可大一点，不要小一点。那当然如果像为什么像 SQL 的资料库处理大数据会有问题，因为通常大数据的产生很多是未知长度，那你未知长度如果你用像这种 SQL 的资料库来处理的话，你必须要预先知道可能放什么资料，那跟大数据的概念其实是有冲突的。那怎么办？如果将来你要放大数据资料，干脆你给它来一个最大的好了，反正通通给它大一点啊，因为现在资料库如果你给它大一点的空间，它塞不满的话，它会自己帮你把它就是处理的，不会说浪费。以前的资料库会浪费掉那现在的话呢，就是会自动帮你把那个可能多的部分帮你把它，反正就是帮你把它清掉了，不会浪费空间OK， 好，这里的话把它储存一下，那就没问题了。好，来吧，这边还没改，这边一发全要5个字。好，按储存，这样就完成了。至于反正你就多练啦。那另外也许你可以把问题二，有没有？我们问题二也有一个嘛，你也可以试试看。问题二有1000多笔啊，你可以跑1000多次试试看嘛。我之前试过，好像蛮快的，两三下，一下就全部新增完毕了。
啊，如果你觉得不过瘾哦，你去找个那个几十万上百万笔试试看啊，反正应该也是瞬间都全部资料都转移过来了，好，所以你就可以转档到这边，然后呢，到公司的话，记得哈，因为我们的程式里面哈，我是写成就是因为刚刚同学可能有特别关心一下 server 有没有 127.0.0.1 对不对？这个指的是你的 local host， 就是你现在自己哦。可是如果别人的话，你要告诉他说你是哪一台 IP， 所以一样的哈、哦。到这边有没有网络连线共就是控制台里面找得到控制台里面的网络和共用中心里面，我前面讲过区域连线有没有去找一下那个什么详细资料，这边看一下你的 IP 位置啊。所以将来哈、哦，你可以把那个 127.0.0.1 有没有改成你的 IP 位置，但是特别注意哦，因为 MySQL 没有支援跨网段的，也就是 Internet 啦、啊，所以 Intranet 没问题。在内部 OK， 可是你不要说你人在外面，你要连到公司，透过网络连不行。OK， 好，你一定要是同一个网段的，比如说 163.14 这样子，好，开头都一样，啊，连接就不会问。所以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哈，你需要给一个账号，就是说第一个，你先把这边改一下，那改就是在我们程式那部分哈，改一下这个 127.0.1 对哈。第二个的话呢 ，user 部分有没有？那你不能用你自己的账号密码给别人啊，所以哈、哦，你可能要自己新增一组，就是给 VBA 去存取的账号。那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哈、哦，你可能还需要知道，就是说如何新增使用者。那怎么新增使用者呢？这边的话基本上哈、哦，先回到 home 好了 ，home 这边有没有？这边有个 home 有没有 ？OK， 好、哦，然后呢，使用者有没有看到？这边嘛，对哈，啊，你就是给他一个使用者嘛，比如说我给他一个使用者叫 VBA 嘛，哦，这边有个新增使用者，对不对？那使用者的话哈，他的那个名账号就是 VBA 好了。然后主机的话特别注意哈，主机的话我用 star 的意思就是说，反正任何主机都可以连过来，好啊。当然如果你未来有限制的话，你可以改一下是其他的都，那、啊、密码的话也许我一样改1234好了。好，然后重新输入一下 ，OK， 然后呢，按下一个什么呢？按下一个这个建立就啊，特别注意，还有个地方要特别注意，这个一定要打勾，给予账号哈、哦、所有权限，这个要打勾，然后底下这边哈、哦、全选一下，啊，特别注意，这个是关键哦，因为我本来哈、哦、我也是测试啦、啊，后来我发现我 Google 一下网络上面哈、哦。看有没有人给答案，结果没有人给答案。我后来自己 try 发现，就是这边改完之后，其他电脑来连接就 OK 了。所以关键在这里，给他一个 username、password， 记得这边要改一下。好，记得哈，两个按两个打勾哦，记得打勾下面这一个，然后所有权限打勾一下，这些都 OK。最后呢，按下一个什么执行，那。这边会出现已经新增一个使用者，那未来你们就把程式里面的这个有没有 user 改成什么？我刚刚那个 VBA， 然后 password 一样是1234，这样子你从别台新增过来是 OK 的，没有问题哦。OK， 这里的话，因为可能需要一点，你回去需要另外一部电脑了，可能有很多电脑，哦，那你们可以从其他电脑新增过来，哎，那就完成了。那、啊、当然，未来哈、哦，你如果担心说使用者知道说你的这个程式里面的那个哈、哦，诶，就是程式里面的程式有些相关的账号密码的话，我最后建议就是说哈，你可以把你的专案按右键，右键里面呢，我前面好像讲过了哈，右键里面有个专案 VBA 的属性有没有？记得把它怎么样做一个密码的设定，就是说你的程式哈、哦。不能够很容易的被看到，到底里面哈的密码是多，里面的程式码，所以记得把它锁一个密码。那将来呢，人家要开启你的 VBA 的时候，那就会知道，就会看到什么，就是跳出那个密码的讯息。OK， 好，这里的话，我想哦，各位试一下哦。我刚刚主要就是补充了几个比较重要，可能未来你们会遇到的问题啦。第一个，如何删除资料表；第二个，如何从远端或者从别台，啊，这边可能要新增一个使用者，啊，
那修改的程式基本上就是这边有个 IP 位置，另外就是你的 username。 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那因为 MySQL 这个东西哦，基本上已经在 level 已经跟 SS 其实又有一个差距了哈，所以难度当然是有一定的困难点啊。可是啊，因为我是觉得它蛮重要的，所以这一次哦，就帮各位稍微做个整理哈，那也把它放在那个云端上啊。那个新增使用者如何连线远端连线哈，我在那个 MySQL 的程式码最下面也有。哦，如何去新增使用者，然后设定权限，哦，设定权限这边也都有，哦，而且有特别把它框起来 ，OK， 那应该基本上哦，这边也或许你也可以参考一下那个我云端上面放的那个权限的设定，啊，未来当然哦，你只要在别台，不过这东西哦，最好打铁要趁热，而且要回去真的去踹一下啦，哦，啊，如果你这个部分。因为这个是 OK 的啦，因为我是有试过的。好，那当然接下来可能你们就是自己去找环境啦，好，然后多测试啦。这个东西其实反正试出来就你的啦。OK， 那将来也许你在工作上，如果刚好用到，那你也可以，哦，利用那个就是平常时间啦，也可以来做练习。哦，啊，练久了，反正这就是你的专业了。以后的话，你遇到资料库，你就不会有太。就不会担心的哈 ，OK， 反正就怕没有资料了哦，不怕没有，对不对？怕资料太少而已，反正你要怎么新增就怎么新增，哦，而且它负载能力其实非常的非常的大。MySQL 其实设计上面哦，据国外的测试啊，没有什么问题的，大量资料存取都没什么太大的问题哈。哦